西平公司日前爆出有员工确诊，12号一大早他们就派了游览车分流把外籍移工载到梧栖同综合医院做筛检。移工宿舍位在台中大雅，大家排排队依序搭上游览车准备前往医院快筛，但车门口只站了一名工作人员负责清点人数。直接发现游览车司机载送这些需要快筛的移工却只有戴了一层薄薄的口罩，护目镜、防护衣都没有。执行人士看不下去，四天内要筛检多达2500名的外籍移工，每天都要由这些游览车司机从大雅再到梧栖同综合，就像是赌运气，只能保佑车上的人快筛都是阴性，压力相当大。我筛个同综合几人？西平外籍移工宿舍分别在潭子厂区以及大雅区附近，如果要开车到梧栖同综合的快筛站需要超过30分钟的车程，一车载送大约20名移工，早上到下午会分成13车次，有5位司机一个人来回必须接驳2趟。像是苗栗电子科技厂爆发群聚事件，厂商也是在移工宿舍区内设置快筛站，减少移动跟群聚风险。而台中市府其实也要求西平要就近快筛，那为何还是决定跑这么远？那依照我们实务上的经验，那企业自费快筛可以选择到政府设立的快筛站，那同时他也可以跟他的熟悉的这些医疗院所来进行快筛，那这就是看企业它本身的需要。负责企业快筛申请的经发局在疫情记者会上只回应了一个问题，至于为何舍近求远不在公司厂区或移工宿舍设快筛站，甚至有没有监督游览车业者或细品做好防疫，也只回答业者都有遵照运输工具指引，面对问题选择性回答，但病毒不会选择性攻击，如果有防疫破口责任谁来扛？ TVBS 洪彩龙、吴淑萍、李彩颖、陈淑贤、吕晨佑台中报道。请订阅、按赞、分享 TVBS News 频道，并开启小铃铛。也请用手机下载 TVBS 新闻 App， 随时掌握国内外大事。